新竹县尖石乡嘉兴国小合唱团是原住民小学，因过有真侪摆代表台湾去到国外比赛，而且拢摕到真好成绩。为着要让学生的歌声更加进步，今日特别邀请维也纳少年合唱团的技术总监来到学校亲身指导。今仔也拢讲对未来唱歌有真大帮助。 好听的歌声传遍校园。新竹县尖石乡嘉兴国小合唱团过去就常常代表台湾到国外比赛，摕到好成绩。这摆县府特别邀请维也纳少年合唱团专家来这间原住民小学，教这偏乡的囡仔唱歌的撇步。学到不同的那个发声，还有不同的英文歌，我都觉得很好听。然后我也有学到，就是唱歌的时候。 可以就是大方的唱，不用害羞。学校佮专工准备原住民传统服装送给对方，表示感谢。专家表示真欢喜会当听到学生的歌声，也对这个囡仔的好歌声表达肯定。I'm very thrilled about what I'm expecting. What can I expect? What I'm hearing, and I'm pretty sure we can work on the main part. That's the music. That's the phrasing. That's the together singing. That's a passion, of course. 来给我们一些小朋友在唱歌跟合唱的一些帮忙。那我们也很希望就是整个我们台湾的合唱音乐可以跟就是国际的知名合唱团或者是一些知名的团队可以有一些合作的一些机制。 新竹县尖石地区的学校长期推广音乐教育，已经有真好的成绩。参加国内外的比赛，拢有得奖。透过这摆的交流，希望让学生囡仔无同的刺激，让国际专家来教唆。希望来自台湾新竹尖石的歌声，会当传到全世界，让全世界拢听得到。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